我叫李家体托尔逊塔耶，我是从巴音代村过来的。2016年的时候，在伊宁市的圆通快递工作，因为工作所带来的见识，对跑腿这个行业有了比较初步的了解。当时把这个东西听完不到1个月，我把工作辞掉，说干就干，叫了2个小伙伴，就是我的发小。不过一开始的时候没有自己的办公室，前期也没几个客户，但是扩大客户这一道坎吧，只能一家一家的去跑。幸好吧，功夫不负有心人，从几家到几十家，公司规模做得越来越大了。这规模一扩大，我就想着给周边县城的兄弟提供一些工作岗位，然后就租了个2层楼，给他们提供住的地方和吃饭的地方。就是前面在宣行的时候，1个月挣个2000多吧，然后来到这儿之后就1个月7、8千块钱可以挣哈。一直到今天，我们算是在创业的道路上迈出了一大步吧，包含了3个站点、55个员工，而员工基本都是以咱们伊宁市周边的村县为主。看着他们通过自己的劳动给家里带去的幸福，确实很有成就感的一件事儿。企业做到现在吧，也算是没有辜负我的合伙人以及所有的员工对我的期望吧。